Hello， 大家好。Hello， 极光。Hello， 孙少凯。Hello， that。现在孙少凯分享直播间。Hello， 大家好。Hello， 卢美男，你来。Hello， 两根钢笔。对啊，还有功夫之龙，还有 QK 晚安 ，Hello QK， 大家晚安，晚安，熊妹画死鸭一片，好好看，真的吗？谢谢，哈哈，我觉得我这次画死鸭画不错，呵呵，我的画工具不错。还有鸡尾包，还有 Tom， 自行手，对啊，狗骨头，这是什么？登山必备，还有地震必备，就是要吃那种狗粮。还有鸡尾包，鸡尾包晚安。Hello， 大家晚安，晚安。背着新鲜柠檬心动冲，晚安，就特别好吃。你们喜欢吃这个吗？你看，还是哈，嗯，你刚才在干嘛？搓鼻孔，嗯，走。Hello， 托梦，晚安，博弈米粉冒险者，你那画工还停留在得奖时候？没有，我告诉你啊，我这个画工啊，我得到思雅的认可。对，吃什么？吃狗骨头，狗骨头。嗯，好。Hello， 桑尼默默国一哥来了。Hello， 西芹。好 ，Kevin 苑。好，现在 Tom 送我圣诞袜。现在极光送的年度雪豹。Hello， 熊毛叔叔。好吃吗？好吃，这超好吃的，你可以吃狗骨头。呀，它就是那种没有什么味道，可是很惊艳。听你在骗我们没看留言，对呀、啊，他有认可嘞，因为他有留言就代表认可。哦，谢谢鸡尾包送的人气便当，好叫我去吃便当，我现在肚子有点饿。好啊，谢谢你送我的人气便当。真的哎，他有留言就代表。是认可，是认可的，认可，因为认可你，他觉得画的不错，对。你看，假如哈，他没有留言，就代表他不认可。熊妹圣诞节圣写照片好美，对不对？所以要买，对，圣诞节圣写真，你们看到同熊妹在那个。易云的旁边，看，那这礼物盒，他是在灌一种龙娃娃。错，我觉得我已经画得很好看。我刚才有粉丝留言说我画得很好看，我没有骗你。好耶，窗神 ，Hello DJ 一 ，Hello 再次吧，真的没骗你们，我觉得画工有进步，我现在很饿，嗯。还有膝盖帮踢的是踢的，还有 DJ 一，还有 西野怕爆四三，告诉你们，哼，他怎么要改回这个账号啊？又没有叫西野怕爆，会不会疼了呀？对啊。
怎么 always 都在吃？因为我先出食比较饿，所以 always 都会在吃。你要 always 啊？好奇怪、啊。好，倒退路来捧场了。Hello B I N， 还有暗红。Hello 暗红，好啦，我来分享一下我昨天去了哪里，好不好？我昨天在铺麻包。帮我来哈，铺麻包的某个地方。对，你是不认识我，你嘿呀、啊，我不认识你耶，哈哈哈哈！怎么奇怪了？什么？怎么奇怪了？怎么奇怪 ？Hello， 赖赖赖赖，晚安。奇怪什么 ？Hello， 小雨，小雨晚安。Hello， 船长，杂工，怎样沟通？好了，我先找一下我的东西。哦，好冰啊！什么？啊，在这里。我来寻宝。OK， 这边没有宝。主播晚上好哟。好了，离粉丝见面会一直越来越近，熊妹会姐，哎呀，你看我每天都在紧张。Hello， 红妹，红妹，熊妹，绿妹，比较。红梅，红梅，红梅，哦，我妈有叫我念，那叫红梅，红梅，红梅，红梅 and 熊梅 and 绿梅。对，我是要分享昨天，我就是跟 Mina， 就是因为我们早上干嘛？哦，练舞，对，练舞。然后呢，我们星期六晚上就是很晚，大概十一点多，我们就已经讨论要吃什么，讨论到十二点还没有个结束，还没有个结局，还没有个结果。然后呢，就因为后来因为我星期六在练，我说呢，然后呢，我就去查那个查那个火锅，就是。火锅吧，就查火锅，然后我就刚好看，我就查吃到饱火锅，然后呢刚好就跑出东叉水产超市火锅，因为那家店我一直都很想吃，所以呢昨天就去吃了，特别开心。我告诉你，我们吃的超饱的，我们吃到差点吃不完，而且他说不能浪费，因为浪费要收费，所以我很努力的在吃。后来呢，哦，因为我们后来吃不下。然后呢，我就在跟米娜那边吵，还是说还要，因为他说不吃啊，好像他不就是扭到他吃不下，他说他跟我换刀削面，我就说不要，然后来就慢慢把它吃完，我跟他说不要，不要换，对，说吧 ，Hello 强纳生梨鼠来捧场啊。铺满包看起来还有 Nike 包、哦、枫叶包，没有枫叶包这种东西的哈。Nike 辛苦了，没关系，你们最辛苦。我们这种都是小 case 啊，吃鼠肉，不敢爱鼠肉不好吃。Hello Tomo，Hello Kichi，Hello 强纳森林鼠，还有七改帮七的是企鹅，还有小熊猫。对，然后呢，我们就去吃。我们吃，因为它其实有规定90分钟。90分钟，可是我们吃到快两个小时，因为我们那时候应该算冷门时段，就不是在吃饭时。我们大概两点多的时候进场，2:34，然后其实我们挑那个，因为它就是超市，然后挑食材。其实我们两个挑了好久、哦，真的挑了超久，大概十几二十分钟那边。那我们就挑，因为 Mina 就说，因为我们原本是要去吃一间两用式的，就是烧烤配火锅。可是那一天不是吃到饱，就是免费的营养。然后 Mina 就说她想吃冰，她想吃冰。然后后来就找到一间有那个明治的那个冰，然后她就说好啊，因为有冰，所以她就去吃了。我们就去吃，然后我们就吃得很饱。第一次吃火锅可以吃到那么饱，而且我觉得那个很划算，因为还有那个牛冻饭。我告诉你，这家店好，必推，必推要去吃。完了，又少一个朋友。没有什么少一个朋友，告诉你啊，我们原本有约云举，可是你大概跟我说过我没有钱，然后他就拒绝我们，所以呢我就只能喊米娜去吃。因为他那时候就是他说他要存钱，他要存钱啊，对呀，他要沉鱼落雁，晚安，所以他就没有去吃。然后我们下次就建议哦，
我们下次见云姐说，那个可以，那个我们就点那个，就是超市那个点多，他就可以吃牛冻饭吃到饱，那个吃久真的会免费，你就可以解决一餐了，真的是超棒的。Hello， 顶嘴风，第一次，对，第一次，说到肚子饿。对呀、啊，那超好吃的，我告诉你，真的一定可以。没钱，我就是那个很便宜，那个应该算火锅气啊，我也很便宜，就吃到饱火锅很便宜。谢谢鸡尾包送了两个人气泡泡，谢谢鸡尾包，那真的很便宜，真的，我觉得可以建议大家去吃。没钱，小军没有，那之前火锅都没吃饱过，你这个赔钱。对，之前火锅没吃饱，因为就是点一碗饭嘛，然后吃完就是很饿，因为我昨天吃了两碗饭，我还煮刀削面，真是哦，那个热量都太，所以我吃到最后吃不下。对，好了，李天天晚安。反正呢，就是久违的跟 Mina 出去，因为那时候暑假的时候吧。就是去年的暑假，我们几乎就是有一个礼拜我在台北，然后我们几乎就是大部分大概，一个礼拜七天，我们至少三天吧，就那时候就还蛮常出去，对，然后就跟他出去吃东西，所以那时候喷了好多钱。火锅怎么可以不吃熊肉和肠？火锅要吃猪肉，告诉你我们还要挑肉很久，我们还要吃鱼。然后那些食材好像都是 Mina 选择，不错吧？火锅好吃吗？好吃！我告诉你，那个叫谁？不是，还有东叉超市火锅那家店哦，北部也有，南部也有。这家店我很早就有听过，然后我就超想吃，所以借有这个机会，我就先去试吃了。因为我妈每次吃好了我想吃的时候，她就说我们先去试吃看看那个味道如何。所以我最近就试吃回来，告诉她这间店，她就可以去试吃了。哈哈，你那种身材不需要管那个量，没有。其实我看起来有点胖，就是有时候增肥，你知道吗？Hello， 西的爱西的晚安，再加一碗面面。对，我告诉你，原本还想再拿第二包宽面，不然我想，因为我吃不下，不然我原本想再煮个宽粉宽的面，那感觉不错。Hello， 金佑，还有子阳晚安，谢谢金佑送的圣诞袜。都明年初一是不是负责付钱？错。那这个哈，我就不多说了。其实我有选配料几乎大部分都我选的。啊，你怎么又变今天？啊，昨天配料，什么今天啊？谁变呐？我都忘记我说什么。现在金佑穿圣诞袜，什么今天明天？听不懂，米娅发姐的方法没有，因为我觉得她是因为她平常都会煮菜嘛，所以我觉得她对食材方面比较了解。因为我对食材没有很熟，我就看到哪个不错就拿起来。现在鸡尾包送真情告白，谢谢鸡尾包。现在变成新鲜柠檬送年度选票，对不对？所以我就去试试。成功学外价值1520，大声说爱你一个，哇，你这好厉害，你是怎么收集的？哦，谢谢 QK 什么大声说我爱你，然后他抱心心力子好大哦，他好可爱哦，而且，哇，谢谢 QK， 谢谢 QK 是棒棒，最棒。哎，好可爱！你是怎么收起的、啊？哦 ，QK， 你升等嘞，你好棒哦！今天健身林已经是最棒，给你个嘉宾，还有鸡尾包，爱你哟、哦，姐姐们，当真是我爱你了，好可爱哦！他躲在那边，太可爱了，谢谢 QK， 谢谢鸡尾包，爱你们哦。对啊，它好可爱哦！鸡尾包说 "Love you"， 谢谢鸡尾包。是吃到饱火锅还是小火锅？吃到饱，告诉你，就是要吃到饱才有冰淇淋。好了，要签到拿到的啊！你好棒哦！呵呵呵呵呵呵。看到以为你拿拖鞋，
这在拖鞋，我来卡吼，虽然跟他一样大，都大。谢谢极光手玫瑰，谢谢极光手看红你。然后我讲到哪里了啦？啊，我想一下，冰淇淋才是种对，因为其实因为蜜娜爱吃冰淇淋嘛，所以我就去帮他找一间有冰淇淋的，对吧？其实我们下次还有约好，我们要去吃烧烤，我们在那些安排好行程的。他跟我说，平常那种省钱，吃一些清淡的，然后呢，至少要一个月吃一餐大餐，至少要吃大餐，一个月吃个大餐。所以我们下次就约好去吃烧烤。哈，我还差三个碎片，真的，加油！啊，那个碎片是每天签到，后天、前天签到，每天签到就有。可是天气吃冰淇淋会更，可是我们刚吃完火锅，感觉还好，真的。是 Mina 爱吃还是你 Mina？ 因为我对冰淇淋哈那个印象没有很大，因为我都每次都把冰淇淋放融化，然后我就流来流去，就滴下去，所以我就对冰淇淋没有很熟，对，就是没有很好。好 ，week 好 ，week 晚安。仓鼠和熊可以吃冰淇淋，可以呀、啊。谁说动物不能吃冰淇淋？Hello week 好 ，Hello 李天天。谢谢吴亦凯分享直播间，你有在省的、哦，不是都投资在你的吧？有啦，我在省的啦，哈，真是哈，我们偶尔啊，就是要去品尝一些那种店啊，对不对？去那个去品尝一下最近有什么好吃，试吃推荐给妈妈。那、啊、你不是很爱哈根达斯？哈根达斯，对呀、啊，没有了。告诉你，我没有爱那种高级冰，我都吃那种低级冰淇淋，那种百级棒棒冰，15元。好，季风亮晚安。好，坤坤。融化就加火功能，跟冰淇淋红茶一样。我跟你说，我超不敢喝冰淇淋红茶，喝过我觉得吃不好甜，而且觉得好不好喝。然后季风亮晚安。你不是快把学校服务生买下？我告诉你，我觉得哦，我们学校的人都可以把一点服务生买下，真的。我有次在我们学校啊，看到一台小牛吧，对，然后你知道他接什么？是接幼稚园的哎、欸，他是开一台小牛，然后去接那个幼稚的小孩啊，真的是。那肯定是这样，因为他平常没有很常出现，应该是儿子今天决定说，我要今天要坐这台小牛。所以那个司机哦，司机下车接他儿子哦。明明之前才吃奇异果，哦，那个超棒，那个太 over 了，最后不知道谁解决。谢谢西然分享直播间，还有坤坤，我在我们学校就这么一秘密的角落，最边边的角落，你知道你竟然知道小什么？当然，我告诉你啊，我们家哈、哦。都有那种托尼卡小汽车，各种款式的哦，我告诉你哦。然后我弟是，那个，因为我弟对那个车都还蛮研究的、啊。然后因为我弟不知道那台车什么，他就问我爸。他大部分最近都知道，他只要看了那台车，看那个车型哦，就知道是买个牌子的。然后都跟他随便猜，然后他就像个那个小牛是跑车吗？对，就是蓝宝基尼的，对。你的知识店铺真的，你的知识店铺点真偏，没有很偏，好不好？牛小排好吃哦，可是我不是很喜欢吃那种排，猪排就是牛排，因为还要切，然后没切好像切不了，所以我去吃牛排的话，我就只会点铁板面，因为铁板面是最好吃，然后配那个荷包蛋，就不用切肉，或者有人帮我切，这样就好。然后。后来呢，我们吃饱就要去走路。我们就是星期六那天晚上，我们就说，他就问说要不要去新北欢乐夜单车，然后我就说好啊。就像他昨天直播讲，他完全不知道任演唱会，问演唱会就只有星期六而已。对，然后只有星期日也有，没关系。所以在这个路上呢，我们就去交换礼物。这个标签还没有撕下来，算了，没关系，就这样。这个我们就交换礼物，他就选了一个，这个
因为我就看那边很多史迪奇，我就觉得这个史迪奇吊死很可爱。你看平土欸，你看那水汪汪大眼睛，真的超可爱的，超可爱的。你看，所以我们就把它保留起来。你看它好像吊死吼，就是要细心保护。而且尤其是史迪奇，真的超可爱的。谢暗红送的掌声，咕哩咕哩，真的超可爱的。你看，可以看一下，它是个拼图。你看哦，你看水汪汪大眼睛，还有那种耳朵垂下来那种感觉。然后它是个拼图，有三个。因为它其他史迪奇都很丑，就是不好看。你买的没有，就可以看这是交换礼，这是米娜出钱的。重点是米娜出了那个。后来呢，我们就是原本要走了，原本要走了。六十滴是你不是很多吗？没有，我没有吊饰啊，我热爱吊饰。Hello， 虫晚安，这超可爱的，看它新，看它可爱就是要买啊，拜托哈，它史迪奇耶。后来我们就去看，因为它那家店有卖吊饰，还有卖耳环，然后它不是有打耳洞嘛，对不对？然后我们就去看，然后因为它最近它说它想买毛毛的，然后它就去这样配，就陪它看那个耳环，顺便看一下我那个有没有漂亮的耳环，想着可以去买。对，然后就陪他看，他后来看到一个毛毛的，就是毛绒，像品涵会戴那种毛茸茸，他是买粉红色，因为他看了很久，他在那对比一下，然后我后来就说，因为我想说他就买了这个给我嘛，然后我就说没关系，我这个我帮你付好了，这个我帮你付啊，然后我就去，因为他一开始先拿走，原本要自己去付，他就我拿过来，我说我帮你付，然后我就去付，就100块，就付过去。然后他还找1块钱给我，所以那是多少呢？你们聪明人就知道。对，然后我就送他，对不对？对，我就送他。然后他就哦，其实我们一开始不是交换礼物，他一开始叫生日礼物，后来变成交换礼物。我想说哈，别给人家那个这样不好啦。对，所以我们就用个交换礼物，就是他送我，我送他。对不对？然后刚好那时候还要剩200块，花了一个剩100块，是不是？是吧？是，你想要吃饭？他送那个没有，这个你们就自己去问，那就吃啊。Hello， 本丸晚安。Hello， 草莓酱晚安。我不知道他昨天跟你们分享了什么，我今天就大部分讲一下。哎，对。Hello QK 晚安。他们是要送我生日礼物的，请问跟仓鼠感情怎样？因为一个是熊，一个是仓鼠，超可爱。还有当个专业娃娃就要会玩闹，来应援了。反正我就对这个钥匙圈非常的满意，因为它好可爱呀、啊，它超可爱的。反正我们就是。选了各自对方都喜欢的，然后又有实用的，对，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友谊的象征，赞吧。所以哈，我就收到这个，好好收在袋子里面，这样关起来，就这样结束。谢谢本丸送了66个掌声，咕咕哩，谢谢本丸。本丸赞哦，我们现在开想继续讲，等一下再讲后半段。对，感觉你去台北都是被 Mina 带呢。我去台北，可是我自己可以搭，我可以自己从高雄搭去台北呢。啊，怎么需要 Mina 带呢？哎呦，我告诉你，是吧？是想换妈妈了。哎，因为我另外一个妈妈啊，哎，我要自己生存。哈哈没关系，所以我就还没，因为就是什么啊？因为我们很久没有约了，对，所以想说借由这次的机会呢，就去跟他出去玩吃个饭，不然因为不然在台北也就是在台北偶尔就是出去放个，就是出去玩一下，然后放轻松，然后出去户外活动这种的，好啦。然后我们今天要开哪里？
天是要开十二号十，哎，十二还没有开，开十一号。啊，今天要开十二号是吧？对，今天孙兆海刚好在，所以我们可以开十二号，看看会不会抽到你的贴纸。对，你看看看，十二号，今天是十二号，看一下会不会抽到孙兆海。因为孙兆海上次不是说他想要贴纸啊，所以我们就抽看，抽了。会不会就是糖果？所以我那天开几个、啊、都是糖果哎、欸。白痴，我这十二号已经开过了，是十三号啦，好，我被骗了啦。好，我换你，这次不是喊喊推，啊，那是熊妹推吗？嘿嘿，我们再开十三号，十三号在这啊，这里看一下会不会看到十三号。熊妹，谢谢熊妹谢谢。当然，我怎么可能忘记你看到啊？心里真的很 lucky， 有一张贴纸哎，呜，不然是不是知道运气特别强？没有，它是贴纸。哦，你这个很符合你，很可爱。这是今天抽到的糖果叫长颈鹿。然后呢，看一下你的贴纸是什么？哒哒哒啦！我们现在不给你看上半身，只给你看下上半身。遮起来，你猜是什么动物？我们已经开过这么多动物，有什么动物？看一下那图样。好吧，这是先给你看上半身，然后你是猫，你是猫耶、欸。身上卡欸，我觉得很符合你啊，就是温和，温和猫就是要温和，对，耶、yeah, ！其实刚刚红梅、红梅、熊妹就是我啦，我当然知道啊，幻影战士，所以我刚刚对你那个名字特别的清楚，我只是装作不知道而已。你是熊是猫？你看你是不是很厉害？是猫。Hello， 虫虫虫虫们，嗯，酷吧？猫就是温驯，你看它看起来就温驯，很符合你。我觉得你这个是不错，还蛮可爱的。这么几头，对呀、啊，因为我们好不容易开刀，对不对？哎，今天都没有，那三个人都没有来，那个叉叉都没有来的，为什么会知道？因为我特别你啊，因为我对你啊特别的眼熟，啊、嗯，名字特别的眼熟，对，没错，228回去，228我也会去耶。二八你们知道什么？放假，二八就是和平纪念日，放假。啊哈哈，也是放假，我靠，放假。那你们想的是连假是吧？但是恭喜你抽到猫猫，所以这是孙少凯，所以要把它剪掉，剪掉。自己都没有看到文化神兄弟。最近文化生兄弟是不是都要工作啊？那是怎么最近叉叉都要工作、啊？他之前不是不用工作吗？好了，看叉叉，叉叉去面面台呀、啊！哈、哦，你是八是不知道我所在，我当然知道啊。你觉得我不知道啊？不然我刚才说二爆回去嘛，那才有鬼嘞！哈、哦，笨笨呢？看来改名字这招很多成员，没有。其实呢，因为你是你那时候讲话哈，什么红梅是那个广东话，所以我对你比较清楚。啊，如果是其他哈，我就不知道了。对，被你掳走了 QQ， 对呀、啊，怎么这样？要么就来个小千，嗯，小千昨天好像有跟我打招呼呢，就是在米娅台，可恶，他现在没有来看，还打什么招呼嘞？真是哈，好气哦。好好好 ，Jimmy， 好好 Jimmy， 三兄弟可能在妈妈吃肯德基嘞，真的、哦，三兄弟会吃肯德基，那不行，我觉得不行，这样对身体不好。可是感觉小青就不是吃肯德基那种，他如果很会吃的话，他应该身材很丰满。他们是真的爱吃肯德基，为什么啊？三兄弟文化人都喜欢吃肯德基是吧？你西龙有来用西野四十三，西野趴爆四十三。他有可能最近不想用你吸的啊！
我自己挖坑自己踩。对呀、啊，真的是笨笨的，你看我多聪明。我今天抽到是什么啊？哦，是面包店。面包店，面包店要贴着。面包店，今天是面包店，有空就来，没空就下。为什么有空就来？真的太随性，我觉得这不能，你不能有空没空就来。西野大跟茶大都很常讲在吃肯德基呀、啊。哎呦，哎呦，哈。那小千，你有像对小千，真太神奇！因为我昨天有去米娅直播，他跟我们晚安吧，他好像跟晚安、欸，因为我没有看很清楚。对，本来他今天没有来，这太过分了。Hello， 你看，这是面包店，贴在这里。因为 SK 一生推嘴也，日子太急，很难决定，真的。不行，你还是要决定，因为228，哎，228其实也很久了，明年的事，明年再决定，就这么定了。好，明年再说，等我们过完明年，等我们过完12月31号的隔天，我就问你，对，明年的事，明年再说。好，巧达叔，谢谢巧达叔分享直播间，好，达哥，好哥晚安，决定不行，不行。今年的事还不能做决定，因为明年就会改。SK 一神推315很久哎、欸，我们是28哎、欸，你是要去日本几天？30天。Hello， 阿贵仔，哎，阿贵仔晚安。还是因为会喷钱，对不对？不行，28跟3有差16天啊，差16天，不错啊，聪明，应该去个10天，不错吧？很符合啊，对啦，不是很难推，握手还有很久，慢慢考虑，握手还有很久，慢慢考，对啊，真的很久，帮你数一下，你看现在12月、1月、2月啊，大概还有3、4个，快4个月吧，3个月那边，3个月那边。然后3个月，没有3个月，我就是3个月，因为哈，12月要算，大概是2个月半，快3个月啊。对啦，还很久可以。我告诉我现在不知道担心什么，就是哦，因为我们要考证照，然后呢，我记得哦，我花了600块没考，真是太浪费钱了，还重考哎、欸，真的不行。而且我今天模拟哦都没有读过，我竟然还有60几分，可能70分才算过哎、欸，真的是哈、哦，太伤心了。所以哈、哦，因为他是一月就要考，你看现在已经几月了？现在几月啊？现在12月16号，你看就剩没几天，我要是哈600块的料去，我很伤心，还要重考，然后别的考过你还要重考，就这样。228要从高雄上去台北，车票应该不好。嗯，228，对哦，车票不难，不是这样，不是车票的问题，现在是又跟别人挤的。我现在对那个哈站着就很有啊，没关系。228，哎、欸，我那时候已经开学了，开学可恶，这样就可以好几天再回来，哇！最不想再跟别人挤人了，还要用站的，我讨厌了。Hello, Mr. Yu， 准备考驾照，加油！你考什么证照？快点，错，会计师，开学要考了哦，这下更惨了，要花好几块，也没过。惨了惨了惨了，没有是考那个泡泡。泡泡影证的，因为那是基本的证照，所以就是要考嘛，对不对？只要也上天决定，抽到315就去315，不行，你要抽到228就去228，过了就不用重考了嘛。对，过了干嘛还要考啊？真是笨蛋、啊，还是花600块啊，真的，真的，不然228前自主放假不行。我们的学校很严格，我想要还被拒绝。228不用抽吧？有啊，泡泡也很好。对呀、啊，你真的很难，你这学科就很难吗？20题，然后你就是20题，你要数科，
四题，然后你要在几分一个小时内，你知道我今天有就是没有做完嘛、啊，还要自动关掉，它自动评分了呢，因为已经时限到，花了3600秒，二八哪次是寒假的？可是我们是几号开学啊？221哦，227、28，我28应该什么？哎、欸，我们好像是221吧。就是寒假放超短的耶，看一下行事历就知道一切。我想一下啊，因为我们这次很早就放假，还补课，因为这次过年特别的早，真的，应该是221吧。我觉得应该是221，应该没有错。第一次听到 PPT 要考证照的，没有吧？应该是 PPT 吧？他啊 ，TQC 认证啊，对啊，专业名词叫 TQC 认证，比较跑不赢。对，哈哈哈，就是寒假很早放，对、啊，可是你还要补课啊？是迷你签哎、欸，算了，我不要跟他打招呼好了，不理你了。还有 TQC， 然后它里面是考 PPT， 对。小麦，你有没有认真在喝？喝什么？喝什么？它是来自火星的吗？安安，我怎么了？因为你太慢来了。对，我觉得不一哦，不行。喝什么？喝养乐多？为什么要喝养乐多？我们上次有见面吗？我刚刚配女朋友打游戏。什么？你刚刚配女朋友打游戏？你旁边配个女朋友在打游戏？啊，陪？我刚刚陪女朋友，为什么打游戏需要陪？为什么要陪？不行，你要不优，因为你没有主持来，你还不行。告诉你啊，我只有跟你咪拿出去玩，所以我会告状。他可能问之前那个比赛，他可能问之前那个比赛啊，对，小琴不是问你有没有认真喝养乐多？哦，有啊，有认真啊，我每天都喝耶，我最近都就是没有，我最近比较喜欢喝哦，我好像前天还是昨天有喝一瓶。养乐多，对，可是我觉得养乐多好贵哦，那它8块钱那么小瓶，所以经济拮据，所以要这样买大分量的比较划算。到输了还在练习啊，没有啊，我最近都在喝那个鲜奶绿，鲜奶绿在练习，我们在鲜奶绿在练习，鲜奶绿我最近特别爱鲜奶绿，超好喝的，拜托，唉。鲜奶绿，等一下，迷你签，你刚才说你陪你女朋友在玩游戏，那你在玩什么游戏？因为我说的怎样啊，都没有游戏可以玩的，怎么玩的那几个，真的太无聊了。好啦，我们继续开一下，我们开在哪里？开14，14在哪里？啊，在这里。14，现在饥饿暴走人气卡小，英雄联盟哦，哦，那个太难了，不玩。直接继续去，十四啊，错了啊！这好硬哦。现在鸡儿巴手人气卡小心鸡儿包哦，是积木，我们抽到印章了。这是谁？他是恐龙哎，小千你在这里耶？哎，没有恐龙，不是你，他是鳄鱼还是恐龙啊？他是鳄鱼，其实是查查，不是你，可恶。你是长颈鹿啊！你是长颈哦，长颈鹿刚好抽到，这是查查查查已经不在哦，我们查查不在啊，迷你签，兄妹是自称很聪明吗？哪会呢？因为我觉得那个游戏不好玩，英雄联盟虽然我没有玩过，可是我对英雄联盟不熟哎。谢我怎么变？小切克查查说他7点多才回来，现在已经7:09了。
七点多是多去哪？七点半吗？但是不行，我觉得不行。惨了，看来我只能跟小千一挂，查他，走，他，他不行。Hello， 小雨，小雨，晚安，晚安，小雨，装什么没有了呢？你去耶！你看，你看，这都掉了，是猫，这是孙少凯，我现在抽到孙少凯，孙少凯是这一只。我就说我跟你同盟，其实你卡卡，你卡卡，我现在网络很稳欸，应该不是我卡，应该是你卡。不要这么激动，冬天啊，小心中风。我中风啦，竟然说我中风，太奇怪。好，那我平安七七小可爱王子来捧场。我们那好凶，我刚刚凶什么吗？你是误会啊，你没有凶吧？我卡，对你卡，不是我卡，对，谢谢。Hello， 小雨中，小雨中，我雨中，你卡我卡，什么都卡。好啦，其实小千一百就跟我同桌，因为昨天是不是有跟我打招呼？昨天是不是去咪娘台，你有跟我打招呼？但是我对你没有很多，没有印象，昨天。你就有跟我打招呼吗？啊，我先盖查查好了，查查就是这一只，嘿，这是什么鳄鱼？他不知道他们秀鳄鱼，你看今天就抽到鳄鱼了，就代表什么？叫他秀，对呀、啊，对你昨天有跟我打招呼，假如你今天没有来哈，我今天就跟你说晚安，应该是我进去，你进去，他在讲什么？这是查查，查查是他，我要写个名字。叫查查，你对我进去，对啊，假如你今天没有来哈，我告诉你，我就跟你说，你干嘛又跟我打招呼啊？我下次不要跟你打招呼。哎、欸，啊，这是查查，你看查查长怎样？我觉得这样还蛮好适合他的，他一个，他长得像怎样？恐龙鳄鱼，他是鳄鱼。我们公司24号我牙齿。25号就可以买专辑的称赞，哦，好棒啊！祝你尾牙可以抽到大奖，恭喜！打招呼是礼貌好吗？好啦，打招呼是礼貌啦。好啦，我不要太凶了啦，哼，怎么样？生气呀？不管了。不敢，这是谁呀、啊？这边是猴子哎、欸！啊，只要当猴子，我觉得这个猴子还蛮适合。嘿嘿，适合谁呢？只要当猴子，这猴子好可爱哦、喔！只要当猴子啊，就心意哦。QK 当猴子啊，就 QK 当猴子好了，恭喜你获得猴子。这只是 QK 问他，因为你刚好进来，然后呢，我在问谁啊？大猴子就 QK， 小仙说是 QK， 所以你觉得不是？你不喜欢猴子的话，你就去骂，就去骂那个小仙就对了。你看他穿那个叫什么？叫 Rock， 这代表什么？不一哦。对，问他，别问他。就是看到你一进来，然后我就看到猴子，恭喜你当选猴子团队耶！不错，继续喝。嗯，我继续分享好了。烫车也被打到，对啊，你看你这样不行，你今天不能对待我们这样的 QK 男生，他今天是最棒的，所以小仙，我这样不支持你，没关系啊，当猴子也不错嘛，怎么？比起是当，还是你想当鳄鱼，还是你要当猴子，还是你要当长颈，还是你要当那个羊妹妹？那还有被最棒？对啊，他其实是最棒的哎、欸，真的。
因为他今天送了一个小猫咪姚哥，哎呀，小猫咪。Hello， 然后笑死了，熊妹真是哪有啊？他在阿念嘴巴，拜托，这应该感到骄傲，因为他今天是最棒的，好开心哦。所以小仙今天是最不棒的，就这么定了，就这样，本日今天不敢。Hello， 王子，王子，哎，我们继续戳下一个，今天是15号。Hello， 王子，王子，晚安。说好同盟啊，同盟啊，客套话，同盟啊，我们到时候再成立啦，好不好 ？OK， 啊，没关系，随便。这应该看，就是有这么水平，我爱，我是保镖，你是保镖，保镖晚安，我知道你是谁，我难过，你不用难过，我会帮你说好话啦。今天不是16号，今天15号哦，15号，15号在哪里？这里。Hello， 虫虫，虫虫晚安。好，不要晚安。嘿，16号错。耶、yeah ！你看，怎么又是糖果？哦，今天是那个硬糖，硬糖，这是硬糖，我们吃小千好了。小千把你吃掉！我告诉你哦，我如果你要同盟啊，你去把那个叉叉找来给你吃，真的、哦，本来就是要给我吃啊，因为这是我的，不要给吃吗？我这个糖果卖很贵哦，你知道吗？这一包哦20元，很贵哦。吃小千，小千要吃吗？不行，我们现在不是同盟，不能分享。今天啊。查查很傲娇，真的、哦，查查很傲娇哦。我没有跟他说过话，因为我没有心理学，所以我看不出他傲娇。多吃一点，看能不能变 TTP 的 ACE。ACE 什么？一日本。所以我到现在还不知道 S， 我一直是 S1， 然后就不知道 S1 叫什么。S1 叫什么 ？Center。哦 ，S1 叫 Center， 都是 S。哇，好奇怪的理论啊！王牌啊！哦，你怎么知道？英文不错。还有刘杰明的圣战君王阿公，晚安。叫同盟先买饭，对，228随时都靠你。告诉你228你最爱什么，就别想跟我同盟了呀。我告诉你，不要去找高安爵士，没有高安爵士，然后就握完，没看到少添一个人。告诉你啊，我们以后真的不会同盟了呀。帮小仙 QQ 要被吃了，对呀、啊，你看小仙，我现在把你吃掉。安安小美初次见面，晚安。还有田中斗里王，田中斗里晚安。好，看来当不起。我直接猜血怪 A C E 啦，这很基本，有吗？我第一次看过这个单字呢，没有啦。好，短信什么？好，田中斗里王，晚安。这英文基本没有，基本叫做什么 Apple， 这叫基本。SE 有这个单子没有？好不好？现在的 SE 是平衡，对我知道。开夕阳，看见夕阳了吗 ？SE， 看 SE 啊，哦 ，SE 对 SE 是吧 ？OK， 我等等跟你说，你叫我不要找邻居。什么叫我等等跟你说？你叫我不要，你是要告诉高英爵说叫我熊妹说不要找高英爵，那肯定是你自己说，我没有说你不要找高英爵，你看找高英爵在找熊妹啊，哎你看你上次跟我打招呼就没有出现，他当第一个，这一想到就好气哦。小千要我有熊妹130吗？对呀、啊，还你对了。Hello 查查查查玩查查，今天抽到你也是一个印章哎，所以大家秀了没啊？
终于跟到你直播了，之前要跟蛋都在上班，没关系，你今天特别 lucky， 赞，辛苦了，辛苦了，感谢小仙兄妹一百赞，谢谢小千，哈哈，我真的跟云姐说，你要我不要去找，也不要再破坏人家的感情好不好？真不行，这坏心思，我去跟米娅走，跟你说，你小千啊，但是。是害我的，那不行，不行，我没有这样说啊！你可以去给我搞绝我名啊！我这一位，我全部都握起来，你看每个人都握一张，还不错。感谢小天握手没有白单 ，Shell 一副牌有四张 A 四啊，一副牌四张王牌是吧？我知道，王牌，这次就是选 S 一去日本吧？嗯，对，很嗨。我现在口头禅是在哈喽，是在哈喽，现在很流行。还有是在狂你吗？我觉得好像是这样。当然没有，那你真的太伤心了。之前看到熊妹跟我同龄，就想跟就跟到。哦，你跟熊妹同龄呢，好棒啊！真的，所以是高一啊，他才来，我们是同盟了呗。对，你知道同盟也是有个优点，同盟就是要互相支持嘛，对不对？你这次这次要搞互相支持啊，不然后就从228以后那个直播啊，我们就已经从此不再同盟。熊妹，我建议你去看我今天分享给你的现实动态。好啊，你发什么现实动态 ？Hello， 玉超，玉超晚安。我也要加入，真的，你也要加入田中队，我邀请你。我邀请你，你不会后悔的，你不会后悔的。你是不是PO了什么啊？你这样让我很迫不及待，迫不及待。这是熊熊啊，谁要当熊熊？还没有人，谁要当熊妹的另外一半？谁呢？谁？谁要当熊熊？就叫熊哥，他叫熊哥，谁要当熊熊 ？Hello， 阿正，阿正晚安，谢谢阿正送掌声鼓励鼓励。你有支持我吗？有啊，我支持你耶！那你觉得我们现在关系有这么好吗？就是因为我支持你，对不对？谢谢鸡尾包送的人气彩虹桥，这好美哦，那好漂亮哦！谢谢鸡尾包，谢谢你，欢迎你，要不要加入我们联盟？有人知道小天就把他退出了，他就不是了。啊，就你了，鸡尾豹，你就当熊好了，我帮你分配，你就是熊。这真过河拆桥的，没有啦，我这种人怎么过河拆桥？我是一个正统的人，绝不拆。对，而且也是南部人，我台南真的为台南人呢、欸，我们果然有缘相逢。228我决定做一件事，什么事？你要过河拆桥了、啊、你看另外一半，另外一半，另外一半，我另外一半是谁？不是我po，是我分享给你的。真的、哦、你分享什么啊？感觉就是不好的东西，你分享好的还是不好的？猜猜228是无所谓吗？我要翘球队练出去，可以熊妹的另一半会被出镜？什么被令熊妹的另一半会被出镜啊？哈、哦，怎么可能？你好坑哦！我的天，真的、哦？哎、欸，你还没回答我，你是高一还是高二？你是高一还高二？如果跟我同岁的话，有可能是高一或高二。看看，说明吧，快点，快点！因为我在想哈，在比我大。大一届的人，或还是同届的人，反正你看了你会感谢我。跟你讲的，真的哦。啊，我高一啦，真的哦。你高一哦，我也高一耶。我也高一耶，呜！你高中吗？我已经被抓两次翘夜，再翘一次翘夜，这样不行，因为被罚会很累。
你放大头贴好了，比较快。对啊，我也觉得这样比较快。不行，这样有点精彩感。这边的电波都这样，要习惯。没有，好，真的，我打了，我跟你差很远。但不是熊妹的另一半，不想被接。你说熊妹的另一半是他吗？熊吗？我独靠着，呜！我找到一个快相符的人呢、欸，你什么科？厉害哎、欸，感觉就是公共科那一种。哎、欸，没有，有可能是资料处理科。我感觉我又找到另外一个熊妹，那你觉得小青？熊妹你觉得小青哦、喔，高一新鲜，哎、欸，不是大一新鲜人。你是大一新鲜人吧？我大二，你大三，你骗我，你大三？那你的朋友哎、欸，你西诺哎，大三，不是小千吗？你的名字，他的名字叫小千啊，对啊，迷你先叫小千 ，Spina 指定我要变迷你，这什么鬼呀、啊？你不可能跟我同科，不是读同科，我是什么科系？我是不可能跟你同科啊，我读桃园的大学。熊妹，你看我头贴，这是什么啊？储备区主任，哎、欸，他是主任哎、欸，好厉害啊！士林展业，士林哦，士林也是那边。他客服专线也是每天都打，你是不是加他那个啊？是不是去人寿了？我21岁，你21岁。所以你比查查还要大哦，所以你跟你西诺同岁啊、哦。现在在身家调查那个东西，哎，没错，你西诺。哦，读水产养的，那我肯定跟你大不相同。这样子，恩爱主任下，呜、哦，恩爱主任，地震？什么地震？地震躲起来！可是我没有地震啊，看来这也是零级、无感级、一级差不多，我没有感觉到摇，还是有体验。他是主任哦，他升等了、哦，是吗 ？No， 主任，地震啊，真的、哦？谁是地震？是手机在地震吗？还是人在地震？嗯，三重无感，高雄无感，高雄无感，对啊，没有地震，还没感觉到，真的、哦，惨了，预备，没感觉，我没有感觉，我无感。好，玉超，晚安。真的、哦、，Hello， 樱桃猫，晚安，好多阿美族与志伟，好奇怪，我没有感觉到地震。Hello， 叉叉，晚安，叉叉怎么跳出去 ？No， 主人，你这是换头贴、啊，所以你换完，台北有在摇呢，真的、哦，高雄没有。LUK 是、啊、我帮大家，这是本日抽到的，其实还有一张，1234，最后一张哈是猴子，那个就是 QK， 嗯，还有打枪，稍微我先写一下名字给他，咪，猫咪是谁啊？啊，孙少凯，想起来了，孙，然后这是小千，这是叉叉，这叫 No 主任。这个叫什么？这是谁？啊？这是谁？OK。恩爱主任退，
NI 主任，居然还记得鳄鱼是？当然啦、啊，叫 T 尾巴。那球至少漂亮。哒哒哒啦！平均分配完成。雨晴不是也住桃园吗？对啊，桃园也有地震吗？好好刷椅子刷，好 NI 主人居然还记得，当然我记忆超好的，笑死鳄鱼你要讲，没有，因为等你秀到为止，我就不讲，拜托，你可能应该先去，我觉得你应该先去了解一下天蝎座好了，你只要懂天蝎座的任何个性哈就可以，你可以从我们。啊，我们这个团有很多天蝎，例如说佳丽啊、马友啊、阿潘啊、易佳啊，还有易云啊，你就可以了解一下天蝎座的个性，你就懂了。有可能他们没有表现得很明显，可我告诉你，通常天蝎座人都比较厉害，所以我是比较厉害的一个。但是我不会因为你一直讲鳄鱼是巨巨，就鼓励你去修。什么鼓励我去修？我在鼓励你去修，好不好？我弟天蝎座，你怎么可能不了解？你弟天蝎座，你知道我弟什么座吗？是金牛座。那金牛是什么？比较弱的。面面也天蝎，对，面面也天蝎。谢谢小妹给我名字。对，我发现我的字越来越不要脸。你们团十月、十一月差不多。对啊，那你知道什么座吗？你不爱做。我们上次不是已经讨论过吗？哎、欸，这是我不让座啊，被气了，不让座嘞！哼，查查要我说，对，查查，你才弱嘞！金牛座的我，你是金牛座的我，对，哈哈哈，你猜错了，不搞笑，这是谁？这是孙少凯。傻傻傻，我是金牛座，你才有。啊，都是你的，没有，是说我弟。嗯，好，然后你是孙兆，不对，你是孙兆凯，这是小千，这是叉叉，这个是 NI 主人 ，NI 主人变身，这个是鸡尾包，这个是 QK Monkey。你讲什么？你这样做，你这样，谁知道你怎么做？我没有梗了，不好意思、啊。我本来就会去握，不然我把你握你的两张拿去握，不行，你这样对得起我吗？哼，算了，我要去跟小千同梦了。谢谢温阿公送的枫叶，小千很得，小千的很帅。对呀、啊。哎、欸，我告诉你哦，我那天有去求证，是你说我是外星人小千，因为我刚才我就有问云爵士，你是不是说我是外星人？然后他说没有啊，我是说，他说你是，他什么？他说你的想法很外星，对，你的想法很外星，他没有家人，所以是你家人。可是后来呢？云卷也变成外星人，因为我拍了一张照片，然后我上面就打了一张外星人，然后有个优芙，熊妹可以秀一下 NI 主人吗？我截图给她。好啊，好啊，好啊 ，NI 主人在这里，他已经看过了，就是一只羊妹妹，这个这样长得有点像，不用，不会是 NI 主人。我怎么感觉我是备胎？你怎么可能是备胎呢？哈，我告诉你们，从来不会把人当备胎。你觉得自己输的、啊，怎么推给我？因为你是你自己去迷你签吧，对不对？晚点我要去教训我的老大。好、啊，告诉你老大，我教训小弟。笑死，他已经气死。哎呦，没关系，他已经看过了啦。NI 西诺，嘿 ，NI 西诺，他叫做 NI 主任，他升迁了啊！可是他原本是主任的职位。
好啦，我们继续戳天戳最后一个16号。所以熊妹也是台南人，但我在维基看到写高雄，真的，因为我是在台南出生，住在高雄，简称为高雄人。好笑，好前五。对，我是住在高雄的六龟最偏僻的一个地区。对，然后这是16号，现在开这个会不会卡幸运？确实，我住六龟啊，我是乡下小。我看到一张贴纸哎，哇塞，这是啊，小千又开到你了。哦哦，了解，对我比较特殊啦，我的那个。你看，笑死又死了，对呀、啊，哦，这是新的，这个是美女熊，谁要当这只女熊熊？笑死啊！这个态度我喜欢，这个态度，这个态度，什么态度 ？NI 主任表示，哦，他骂脏话不行。他什么意思？告诉你哦，这样智齿哈，笨蛋才不是。现在请我分享直播间，谢谢你们好，好啊，就你啊，变成新鲜流行动作，要不要？这个女妹妹很可爱，好，你看她接受了，哦，好，把你捡起来。现在变成新鲜魔送的掌声鼓励鼓励！哎、欸，我1808哎、欸，2000减1808，再看一下，电子计算机在哪里？怎么没有电子计算机啊？烂死！192192可以的，我觉得可以，192，就我2000。你看，这是小熊熊。等等我，不是妹妹，这是妹妹啊，因为她是女生。这是握手会跟你吗？没有，这握手会不能跟我，这是在我家收场。OK， 好啦，要去忙了，下次有人在看直播，拜拜。请自行截图，对，自行，这是你该截图，要熊妹搭配，真是可爱。拜拜。这样的东西当然啊，拜托哈，沧桑人都是用电子计算机，不管再简单都是用电子计算机。迷你圈这什么脑？聪明脑。对，我也是这位。Hello， 极光晚安。嗯，好喝，吃饱。熊妹圣诞圣诞很好看，嗯，一定要买那个圣诞节圣诞，大家都已经看过那个封面照片，有我，所以就保证可以买。对，熊妹喝什么？鲜奶绿，叫做特级绿茶，叫鲜奶绿，对，少冰半糖，没有，是常温啊。他打错，常温三分糖，所以是微糖。对，恩爱主任超生气，为什么？恩爱主任今天心情不好，叫他来看我直播，他就动气。我还以为是全，我不喝全糖，喝全糖我觉得太甜，真的。清新对，清茶对，要喝50。我知道我上次有喝过，我觉得那口味不好喝，对，那个味道不合理。好，本丸晚安。本文，恩爱主任今天请起来，真的，恩爱主任今天请起来哦，他白发哦，嘘，不要打扰人家亲戚啊。哎，你怎么会知道啊？我发现你们是不是都在对边那家里都特别近？等一下，如果恩爱主任问的话，不要把我抖出来，真的哦，好啊，不要把你抖出来。为什么不要把你抖出来？你是亏心事做太多。我们差192，这个是变头吸血魔系统，查查要预购3单了。
对啊，叉叉，你要不要预告兄妹？恩不是那个亲戚的，叉D是远啊。你跟云雪生来和亲戚没有？可是我有看那个票选，就是大学，就是最近年轻人爱喝。你知道第一名是什么吗？麻叉茶坊，麻叉茶坊我觉得是不错喝，真的麻叉茶坊。这个是孙子豪啊，对，这个是变成新鲜，我要写个柠檬啊。这是柠檬。母女啊，没有。什么茶坊？麻叉茶坊啊，你们听过吗？这间店我有喝过，还蛮好喝的。之前我爸很喜欢，可是他那个单价哦，就是有点昂贵啦。然后第二名的是什么、啊？可不可？你们有听过这间吗？之前我觉得他那个就是冬瓜珍珠还蛮好喝的，对。Hello， 花花晚安。我刚刚才从西门回来，订了43张，43张哦。光碟片记得。我已经看你喝了，因为你知道吗？因为我那个六龟我比较偏僻啊，那个饮料店都没有嘛，是只有清新啊。抱歉，不好意思，什么茶？要我熊妹13张。哇，我的天，这里好棒哦！耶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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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耶！想太多。我告诉你哦，他应该只握两下，还差一位就升级，还差一位就升级。对呀、啊，猫叉叉。你看，那主是女生。他可男可女，这个是小千说的啊，老粉，可不可不是在卖红茶吗？对，他卖红茶、奶茶，还有冬瓜珍珠。我有喝过他的红茶，可是我觉得红茶要甜一点，就是半糖吧才足够。我这次副手续已经分配好了，无力天分配好了，果然是心善有效率，心善。不要讲什么，我一张都没有，还没有钱买，相信你的实力，小千。我觉得你应该很快，你知道啊，你真是最好的礼物，你的下次就没有同盟。下次直播时间是12月19号的6:30，很晚的6:30，对，6:30。你叫行善，当然我叫行善啊，不过别人叫花钱叫行善。聪明，我跟你讲，问我哈，超厉害哈。面面80张，小妹二，易云，雨露果果，晨晨01各一，哦，小妹12哎、欸。等一下，43张，你说你订了43啊？不是一个单曲一张那个吗？不是一张单曲一个握手序号吗？哎、啊，所以你应该是要买。82、83、84、85、86、87，应该是买87张啊。那你现在买43，87减43是多少啊？我觉得你的数字很好、欸，不愧是叉叉，被你多多抢到，哪有啊？第一批订43，后面还有43哦，哇塞，你是不是很有钱？我找到一个有钱人，43×3，算300。哇、哦，你好棒哦！赢很多关，厉害！你缺弟弟吗？对啊，你缺弟弟吗？自由贴图什么啊？自由贴图，你缺人吗？下次有贴纸就给你养了哦，就给你养。下次有贴纸还有一张，没有贴纸5张了。下次有印章就给你纸养，对。你缺弟弟吗？熊没有，全部都要拿来跟明星有这边，你们后面两个站在一起啊？
他很困难呢，还一个赶赶山羊，我缺一个 CP， 他缺一个 CP， 可是小千他应该是不会轮到你啦，对啦，可以给我几张二手券吗？不可以，他拒绝你了，小千心碎，哇塞，怎么会这样快？终于轮到你，对啊，当然，当然就是要一个一个，我记得你很清楚，你看你看了几场。你看120场，当然不 CP 的气 ，CP 碎了，这样有没有这样？好笑啊！你自己买就好了。我相信你也是有钱。我刚刚也这样，拜拜。什么呢？好，你们都拒绝，都拒绝，都不要了，都不要了，没有人了，都不要了，全部撕掉。你知道你的音乐是谁吗？你知道迷你钱吗？你知道你的音乐，他音乐，他也是在头真痛。对呀、啊，特别痛，现在头也好痛。耶！哦啊，惨了！因为小千，小千的客户是不是茶菜？所以茶菜都威胁了。我没说不要啊，你看你本来就不要，大家不要，都不要的我，就让我包办。我依然分成多久，我很穷，我今天去我今天午餐去 7 买关东煮饭三包面欸，好多哦，三包面一包10块哦，30块哦，好贵啊。熊妹说你知道随便言娱乐吗？随便言娱乐什么？我不知道，你不要，你不要，田中都有，你不要。他们现在聊天，随便演习是我爆哥，我爆哥是谁？我爆哥上次不是有人说吗？他是谁？我爆哥是谁？我突然失忆了。我爆哥是谁？我爆哥的粉丝是谁？那个好眼熟，大强姐是谁？我爆哥。我爆哥上次是谁？那个是谁？神推啊，好像是某一个人的。然后我们那时候还讲特工，陈思雅的吗？思雅，七啊啊，对，七七的，对，雨晴呀，对对对。啊什么的？为什么要说我爆哥啊？七七，对七七，救命！我是不是没有跟田中斗笠王见面过？随便演娱乐吗？为什么要随便演娱乐？对，他是七七推，七七推。午夜，午夜，午夜。年度雨晴28，你们例外有粉丝握手会哦。228你们对啊，228有粉丝无所谓 啊什么叫例外有粉丝无所谓，例外什么意思？谢谢小海报说年度选票。好了，极光晚安。好了，草莓酱晚安。好了，维尼会来了。维尼会晚安。啊，别别。他们要开一列呀、啊！呜，他们要自己开一列，粉丝自己握手会吧？哦，所以这粉丝这样自己握，所以这粉丝跟粉丝这样，哎、欸，你好，这样吗？这样吗？是这样吗？是这样吗？知名粉丝握手会，粉丝握粉丝，小千是其中一个被握。哦，是这样，跟国树握手吗？小千是我们的研究生。哦，小千是你们的研究生，那查查是正式生是吧？小千你是研究生，你跟我同等级耶。是不是你们特工们就是？正式生啊，
我是营运，你是营运啊？谁是正式生啊？你是营运，信伟是正式生。你怎么？因为我觉得好好笑，这是什么歌啊？哎，继续讲啊，这好好玩哦，继续。柔君是正式生啊？是怎样才会分正式生啊？信伟没有啦，信伟是营运。柔君跟我报告是正，柔君跟我报告是正式生啊？为什么小叶是研究生？你们是分？你们可以告诉你们是怎么分等级的吗？信伟什么都不是啊！信伟什么都不是，原来如此。熊妹要不要变装来我？我也不要。我也不知道，真的、哦，快点，谁来告诉我？音乐你应该最清楚啊，音乐你是怎么分的？你就说哦，这小圈哈、哦，就只能当一个小圈。哎，Hello， 田中斗里王说，玫瑰千大是云爵的替身啊，啊、哦，千大是云爵的替身，小天之名度不够高，所以是小天之名度不够高，那所以柔君的知名度很高，是吧？像演唱会那样变装啊，原来如此。演唱哦，演唱会也在变装，戴个帽子，戴个口罩，好吧？真的、哦，罗俊很有名啊。哦，原来那还有谁啊？所以你西东也是研究生对？还有谁？是不是你们特工的都是那个、啊，都是有正式证的？啊，天中斗笠王是研究还是正式啊？现在大象上送我圣诞袜，好酷哦！所以是粉丝跟粉丝这样握，然后是在外面哦，还是你就是我们握手会，然后你没跟着握手会是吧？既开裂特别握手会，我什么都不是，你什么都不是，那为什么？为什么有些人是，有些人不是？那怎么参加？田中是我们忠实粉丝哦，田中是，所以幸运是一个忠实粉丝。哦，忠实粉丝啊！国术是正式生吗？感觉国术就是正式生嘞、欸，好酷哦！国术没有，国术也是忠实粉丝是吧？小妹好像真的很相信，可恶，被骗了！我看呀，这是骗人的、啊，他没有承认真相，这是骗人的、啊，子牙。算了，不跟你们讲，感觉被骗了，快玩这么有兴趣，你不是在编故事的，那是联合啊。会不会我那时候去握手，完全没有看到有人在握手 ？Hello， 提取瓜翔，你也太好笑，不好玩了呀，你们走开呀、啊，很气耶，到底是不是啊？就有点半信半疑，可是我不是那种。Hello， 提许哥阿翔，抱起来玩啦，没关系，没关系，是真的有握手会啊，真的，你确定啊？没骗我啊？你在骗我？我告诉你啊，我们从此不再来过。现在提许哥阿翔送的 kiss 啾啾枫叶圣诞袜，你们不一定修剪，我说这边度高，但没有穿在这些啊，对，应该没有人知道我就是的。没有骗你啊，真的啊，没有骗我啊，那子阳为什么在子阳在骗我？我在向他抓嫌犯、嗯。真的，那其实怎样才会过甄选啊？哦，这样通过，是不是只要参加粉丝就可以甄选？只要参加粉丝就甄选。回来了 ，Hello，Hello， 安安安的小名是屈原，嗯，这好酷哦。应该没人知道我是车的嘛，你可以去打关系啊，叫那个营运帮你啊。那营运是干嘛？站在那边指挥啊。基本上啊，甄选的四个人都过了，甄选的时候四个人，这就是两个推两个是吧？小妹，你那张零零一握手券还在吗？你那零零一握，我有零零一握手券哦，在哪里啊？你知道上次那个、啊、TTP Face Tibo 那个是吗？营运就是负责帮。好符合你哦，叉叉。那 T 许跟阿翔有吗？所以只有甄选四个人而已啊、哦。那正式生就分两个，分两个是吧？
然后就隐喻，这是个小规模的指挥跟首爵是士大夫的事啊。士大夫是谁？怎么了？你有没有参加他们什么另外粉丝握手？就是粉丝跟粉丝握，还有本正是深海研究，不是还有隐喻？哎，是雨林，是雨林吗？是雨林呢、欸，雨林来找我了，我跟雨林同盟，感觉很赚。对啊，好赚啊！还有林姐，林姐晚安，谢谢雨林哈 ，kiss 啾啾。突然觉得你跟我幼稚园同学怎么什么幼稚的东西啊？我告诉你啊，不会吧？啊，你还有雨林姐晚安会喊那个成语吧？嗨。嗨不是我才忘记雨林晚安还有石斑你们两个故意一起进来的有可能啊他们两个是不是在一起我们不收费的只是出示指定成员握手券就可以宣完真的哦等一下我觉得你当音乐一定有诈因为指定面面握手去就可以跟粉丝握手是吧雨林贴我影片好可爱对我看到一个叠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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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是我只有小妹那可以小妹说可以就可以我是你们另外一个营运谢谢我们是有 TTP 的游戏队啊这就是什么东西啊 TTP 的游戏队这就是另外一个吗就是谢谢雨林说 Kiss 啾啾出示面面，然后可以获得全握卷一张啊！谢谢林姐，真的好棒！林姐来了，林姐，哎呦，怎么我抢了二十几个红包哎？小妹开跳，小妹跳，林玉泉，啊！谢谢林姐。是红包，我超爱红包的。啊！啦啦啦！为什么？啊！为什么抽到这么少？好气哦！谢谢啊！你们，谢谢你们，你们好坏哟，都不先说一下。啊哈哈！抽的好少哦，谢谢红包，谢谢。哈哈，我抽的好少，谢谢两位弟弟，完了。呜，谢谢你们，谢谢大唐的所剩，太可爱了。我热爱红包，我最喜欢红包了。哦，好可爱呀！啊，谢谢金刚是我圣诞瓜，哈哈哈！谢谢雨林还有林姐，谢谢你们。你们没有关。谢谢鸡尾巴送啾啾你哦。啊，是啾啾哎、欸，啾啾，那啾啾好大哦！哦，是你洗脑哎！现在林杰上来看好你哦，上了好多看好你。你今天也穿得很像，对呀、啊，我今天是个那个幸运儿，谢谢幸运儿。谢谢啾啾哦吼，好爱啾啾，真的好嗨哦！我的天，对呀、啊，我也好嗨哦，嗨你们哦，谢谢你们，来，听说你找我，我没有找你啊，你误会了、啊，就是那个啊，那个谁啊，叉叉找你啊，对啊，他找你啊，对啊，耶、yeah, ，谢子牙少年度选票，小妹怎么没有叫你洗脑来？哦，你洗脑。你是 N， 你叫哦，不是，你要叫 NI 主任 ，NI 主任一起激烈啊！
我很好奇，你很好奇什么？这是 NI 主任，你不是升迁啦、啊？搞不好雨林林姐有听到，随便，有可能哦。小妹的南部风格不喜欢，我告诉你，什么南部风格？你也南部啊，讲的好像你我住你不住南部一样呢。Oh my god！你想知道我身上？我也不知道哦。不好意思啊，那个茶茶吼，好像是茶茶。哎、欸，茶茶，你一直在打广告啊？对，对啊，他们好像在讲那个握什么。我在某群组开投票，温柔举跟我报告是表现，就莫名其妙就变成，哎呦 ，Oh my god！ 真的，姐雨应该第一。对啊，他们应该是第一次让我抢红包那么疯啊，真是太害羞了吧？又差一些，没有，立刻出卖了，没有啦，哈哈。啊，当然啊，好人当然都不是，都是我当啊，坏人呢、啊，永远都是别人。平常你好像僵尸一样，只有抢红包最兴奋，什么僵尸？僵尸？坏熊没有，对啊，就是这种南部风格。这样说没错，对吧？我告诉你哦、嗯，我同学都这样。小妹只有对红包有些，没有对 kiss 啾啾啾啾，那个啾啾好可爱哦。出卖的好自然，没有，这是什么？这就是啊，没有没有出卖的，就是哦，不小心口误了啦，口误了，不好意思哦，查查，我刚口误了啊，不小心啊，啊，那是小圈。是小千，你今天很嗨，因为我刚有红包耶！我告诉你啊，就是在你抢完红包你才拿，真是太好久没让你抢到乡土风。哎呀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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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跟我有什么关系呀、啊？口误卖掉开始卖，没有。下次直播时间是。12月19号的6:30，对啦，口误啦哦。乡土的是三姑的熊妹子哦，我不是那个三姑六婆，不是，我也不是小屁哦，我是正常的，谢谢，正常的。咦，好好，队友1,553。好可怜哦！哎呦，你看啊，你看查查，你是正常病，对不对？我不是，不是。哎，对了，我们还没有跟李希诺、李希主任庆祝呢，恭喜你升迁啦！果然是有我的加持，你才会升迁，真是辛苦了，我知道。销售 number 1。为什么都没有猪也中枪？因为我们是同盟的、啊，有难同当啊，不是吗？你真的是谁都在开枪？没有啦，笑死恩来西斯，原来你是加，原来是你的加持，对，有我的加持，有你的加持就要升天了，是升迁不是升天，恭喜恩来主任。对啊，你看大家都为你庆祝哎、欸。我本来可以升经理，因为你才值经理啊！所以因为我肯定不是因为我，应该是你表现不优啦。我觉得哦，你应该多卖一点就可以了。你有福不找我，你有福又不找哦，有找你啊！你看像像吗、哦？有啊，你是这个呢？长颈鹿就是你啊！你看有福利耶，不错吧？我那主任好爽，对啊，你看他就是他。你看我升迁救你，没升迁救。对，对，没关系啊，我觉得你升迁的速度也蛮快的，果然是不错。但是你有福，没有有福同享，好不好啊？谁可以为公子吃药？为公子，谁是公子？就我吗？我是公子，公子是谁？公子是谁？谁站住了？公子是谁啊？没人理我。
公子 ，Who are you？ 公子，他说我是公子哎、欸，不要，我要当公子哥。啊哈哈，这样哇，真太害羞了。拜拜，下次直播见，不一定。但我再次出现要记得我，可以不用你，没关系，我一定记得。你叫汪阿公，汪阿公，对不对？谁讲话？谁等一下飞出来？不会，小妹功课做完了吗？当然做完了啊，苹果响哥。没有人要讲话了，但不行，我就不用。你要不要当随便言娱乐会计？哦，我终于知道随便言娱乐是会计什么，就是你们粉丝自己创办的叫随便言娱乐，然后营运是叉叉，正式是 and 研究生，他那么厉害都出来，当然学妹温习的哦，拜托。嗨，我是高文轩，今天是嗨，那真的是小妹。你好哦，高文轩。哎，没有，你叫郑宇谦，说错了。我要讲郑，我是公司，你是公司什么？你是公司主任 ？Why？ 是营业方选的吗？真的、哦，你是会计项目的基础啊，这样不行，会亏本。我也是营业帮主，我要比你更高一阶，我要经理，挣钱小事。五分呢、欸？你今天整台？对呀、啊，五分呢、欸？那大家拜拜喽 ，Sayonara， see you later。我叫郑宇谦，谢谢大家，欢迎大家追踪郑宇谦的 Instagram， 还有推销神仙，对，圣诞节神仙，对。云觉得说：“我不能叫你郑宇宇谦呢，谁叫郑宇宇谦？我要郑宇谦，谁叫郑宇谦？你打什么？那我是什么？你是西野野七？西没有，你叫恩奈主任呐、啊，恩奈主任叫什么？买下来你就能当了，好啊。只是你说要随便言语。啊，大家拜拜喽，我要吃饭喽，拜拜，不要太想念我。”拜拜，拜拜，恭喜大家。